周总，市场部 A、B 两组在会议室就下个季度的销售方案进行制定计划，询问您是否参会。我现在很忙，让他们定好计划，直接告诉我结果就好了。好的。 初次恋爱的人，如果羞于表达感情，可以用更含蓄的方法把情书写成诗，一定会让他感受到你的爱意。有道理，打赏。小王，哎，我让你办的事办的怎么样？ 必须的，搞定。行、啊。老周，你干嘛呢？啊？哦，找我什么事？我上次给你那个策划书，你看了吗？哦，看了。 但是我现在没时间跟你讨论，等我有空了再找你吧。那个策划书很重要，而且很紧急，你要尽快定夺。我知道了，但是我现在真的很忙。哦，好吧。 我思君处，君思我。不行，会不会太油腻了？嗯。 不愧是我呀、啊！我周志斐真的是无论做什么都出类拔萃。石花花，你又在我的办公室里面乱动什么东西了？还不快来给我收拾好了！来就来。 我没有不是说过，别，别，别动我就行。我显得高一点。前段时间不是好好的吗？怎么又吵起来了？不知道。哎呀，可怜的花花呀，又要遭受摧残了。嗯周总有什么安排？你看个东西。 千万不要太惊讶。当我牵着你的小手，我的指纹牵着你的指纹，你的掌纹缠着我的掌纹，我愿意把爱情线弯成一枚戒指，戴上你右手的第四根手指。我的呼吸压着你的呼吸，你的心跳数着我的心跳。 我愿意挖空胸膛为你造一座城堡，爱上你是我今生最大的幸福，爱上你我会一辈子陪在你的身边。周总，这是你写的诗吗？当然。你这写的都什么呀？绝句不绝句，律诗不律诗的。 勉强说是骈文吧，可声律对仗又完全不对。要不我帮你改改？嗯、不用了，你回去忙吧。哦，那我走了。嗯。 完全没有任何问题啊！女朋友不解风情怎么办？用出其不意的方式制造浪漫氛围，创造独属你们的二人忆 天台。哎，你们看到是谁把这个贴在我桌子上的吗？不知道。没看见。不是我。哎，花花，这该不会是有人要找你决斗吧？啊？